提到香港乐坛，人们自然而然地会想到叱咤风云的四大天王。其实，在他们之前，称霸香港乐坛的是二王一后。二王指的是谭咏麟和张国荣，而这个一后是谁呢？他具有东方麦当娜的美称，他时而是坏女孩，时而是男子汉，时而又是妖女，时而是淑女。他开创了华语流行乐百变形象的先河，他成为香港流行乐一个时代的标志，他的地位至今无人能够替代。这位百变歌后就是梅艳芳。2003年12月29号晚上7点，香港养和医院突然一片嘈杂，香港演艺界的重量级人物成龙、谭咏麟、曾志伟、杨紫琼、郑秀文、钟楚红等等陆续赶到了这家医院。他们来干什么呢？一向灵敏的香港记者嗅到了一股不安的气息，在不到一个小时的时间里，香港30多家媒体的100多名记者围在医院门口通宵等候。2003年12月3日凌晨4点10分，众多来到医院的明星大腕召开了记者招待会，在不接受任何提问的前提下，曾志伟宣布了一条让人震惊的消息：梅艳芳小姐现在2点50分离开我们。他是因为癌症引致肺部失调而去世。他好喜欢热闹，所以我们所有人在这里的先生每一个人都先走，很喜欢漂亮，他觉得很安详，他觉得很漂亮。梅艳芳病逝的消息一经传出，顿时就引起了轩然大波，人们都不相信这是真的。其实早在2003年8月，就有媒体爆出梅艳芳身患重病的消息，直到一个月以后，也就是2003年9月，梅艳芳在众多好友的陪同下宣布了她得病的消息。是，我有癌症，我有子宫癌症，子宫颈癌，但是是属于一个良性的，不是去到末期，未死得住。梅艳芳在这次记者会上承认了自己得了癌症，她还宽慰歌迷说自己的肿瘤是良性的。在15分钟的告白当中，她4次重申自己一定会战胜病魔。可是时间仅仅过了4个月，他的病情就急转直下，梅艳芳赫然长逝。这让人不禁想起了在他去世前的2个月，他在自己的告别演唱会上穿着婚纱向观众所说的那些话。我穿婚纱好看，不过过了时间了，我相信我没什么机会。梅艳芳在说这些话的时候，表面上好像是在调侃，可在她的内心深处却隐藏着一股浓浓的伤感，甚至有些绝望。她似乎已经感觉到了她的生命就要走到尽头，所以才特意安排了这样一个环节来表述自己的遗憾。究竟是什么事情给他如此沉痛的打击？又是谁让他失去了做新娘？2003年4月1号的傍晚，在香港中环的文华东方酒店的24楼，一个身影的坠落，伤透了很多人的心。梅艳芳听到这个噩耗，痛不欲生，肝肠寸断。梅艳芳几天几夜没有进食，她长跪不起，为张国荣祈祷。由此可以看出，梅艳芳和张国荣的感情非同一般，因为在梅艳芳的生命中，张国荣占据着别人不可代替的位置。1982年，19岁的梅艳芳参加了香港第一届新秀比赛，
他以沧桑深沉的嗓音演唱了徐小凤的《风的季节》，一举夺魁，被人们称作是徐小凤第二。梅艳芳当年参加新秀歌唱大赛出道的时候，张国荣就是那场比赛的评委。当时张国荣已经是天王巨星了，他很欣赏梅艳芳，所以梅艳芳在那次比赛中脱颖而出，跟张国荣就有一定的关系。踏入歌坛的梅艳芳从此一发而不可收，第二年她就推出了唱片《赤色梅艳芳》，这张唱片创下了5张白金唱片的销量，并且入选了年度10大金曲。刚刚正式踏上星途的梅艳芳令人刮目相看，让梅艳芳没有想到的是，张国荣的一次推荐开辟了她演艺生涯的另一片天地。当年邵氏电影公司正筹划拍摄电影《缘分》，由张国荣和张曼玉主演，正当邵氏为寻找女配角发愁的时候，张国荣主动推荐了梅艳芳，也是这部电影让她获得了当年香港金像奖的最佳女配角奖。从此梅艳芳成功进入了香港影坛，大放异彩。1987年，导演关锦鹏特意邀请梅艳芳出演电影《胭脂扣》。这是一部女性题材的电影，戏份和光彩也都在梅艳芳扮演的如花这个角色上。那男主角的甄选就成了很大的一个难题，去找谁能够演得那么好呢？又有哪一个巨星愿意去做别人的绿叶呢？这个时候梅艳芳还是想到了张国荣，她打给张国荣，张国荣二话没有说就答应了这个邀约。正是因为梅艳芳在影片中的出色表演，使她一步登上了台湾金马奖和香港金像奖影后的宝座。从此梅艳芳在乐坛和影坛都达到了巅峰，事业如日中天，同时她和张国荣的关系也更加亲密。其中还有一个花絮，大家其实也看到很多的剧照上，张国荣扮演的13少抚摸着梅艳芳的胸部。其实在拍摄的时候还有一个小插曲，就是梅艳芳开玩笑说，如果换做别的男演员，我才不让他们碰我呢。可是是张国荣，一切就是那么的自然，一切就是那么的完美。从这个时候起，两个人的绯闻也被传得沸沸扬扬。梅艳芳曾经用一句话来概括她和张国荣的关系，她说，在众多的男性朋友当中，张国荣的名字排在第一位，而张国荣更是给梅艳芳一个浪漫的承诺。他曾经对梅艳芳许诺，等我们到40岁，你未嫁我未娶，我们就在一起。可是到了2003年，在梅艳芳40岁生日前，随着张国荣在文华东方酒店的那纵身一跃，美丽的承诺也随之飞向天堂。我们可想而知，梅艳芳是怀着怎样的一种心情参加张国荣的葬礼。她万分悲痛，几乎晕厥，葬礼全程都需要有人搀扶。难道真的是因为张国荣的突然离去，让梅艳芳万念俱灰，9个月之后就随哥哥而去吗？梅艳芳跟张国荣更多的像是灵魂伴侣，他们互相懂得对方，惺惺相惜，互为欣赏，彼此成为心灵上最大的支柱，一起面对生活上的很多难关，事业上的很多难题，所以大家也都乐于成就这样一段带有梦幻色彩的佳话。包括最后他们俩先后离世，时间非常的近，更为这一段传奇添上了一段凝重的色彩。那么作为在香港歌坛叱咤风云的大姐大，梅艳芳想真正穿一次婚纱的愿望，为什么成了一个永远的遗憾呢？为爱唱歌，为爱痴情，为爱等待的百变歌后，为什么最后独自走完了一生呢？梅艳芳的个性豪爽，行侠仗义，她周围的好朋友很多，难道就没有一个人能让她可以托付一生吗？坚强的外表和柔弱的内心为什么会如此奇妙地融合在她的身上呢？这就不得不让人们想起了她与众不同的童年。1963年的10月10日，香港旺角的一户渔民家里，一个女婴来到了人间，而此时在海上打鱼的父亲再也没能回到家里。
这个从小就失去父亲的女孩就是梅艳芳。靠着一个越剧培训班和一个歌舞团，妈妈一个人独自抚养起她和两个哥哥一个姐姐。为了一家五口人的生活，刚刚四岁半的梅艳芳和姐姐梅爱芳就登台表演，开始了无奈的舞台生涯。我记起当天的一个小歌女。以前在我们的其他歌厅唱歌以后，夜总会啊、歌厅啊，很多地方去表演。那个时候我们小歌女了，小歌女，所以他老板就看不起，就是我们不是大牌，永远的好的歌呢不能准备留下套谱呢。他有时候那领班呢，他不许你唱。要给了一些大牌的唱，那心中有好多不服气啊。后来就跟老板翻脸吵过一次。我以前呢，我是很倔的人，所以我不会在人面前丢一颗眼泪，所以这样很丢脸。我常常用一个包装，就把自己摆得很强的。自从在选秀中一举成名以后，梅艳芳的感情生活也成了媒体关注的话题。梅艳芳曾经承认，13岁的时候她就开始了初恋，而最让她刻骨铭心的是她20岁那年的难忘时光。如果你重新让我再选一遍啊，我20岁的男人，那段的，你怎么讲？因为那个时候，我跟对方都是一样，大家都是蛮。还是很纯真的那种感情，纯真真的爱，你一点点东西觉得大家都已经很开心，每个晚上通电话2个小时，不停在讲，你回家去等他的电话的时候已经在心跳那种感觉。这个神秘人物到底是谁呢？梅艳芳为什么不愿意说出他的名字呢？为什么多年以后他还能在梅艳芳的心里留下如此甜蜜的印象吗？在梅艳芳的花样年华里，到底发生了一段怎样的感情呢？这要从她的一次日本之行说起。1985年，为了宣传自己的新专辑《坏女孩》，梅艳芳到日本去做宣传。她在东京音乐节上认识了日本歌星近藤真彦，二人还同台演唱了一首《梦伴》，随之梦幻般的异国恋情开始了。当时就是他去日本陪伴近藤真彦，但是却发现近藤身边好像不止他一个女伴，还有包括当时很红的明星，比如说中森明菜。那以梅艳芳的个性，他是很难接受这样的一种感情模式的，所以他就一气之下就飞回了香港，然后跟近藤真彦也没有再联系，也没有说正式的再见，这段感情也就走到了终点。因为梅艳芳对这位男主角的名字避而不谈，导致媒体多年来捕风捉影，猜疑不断。谜底终于在梅艳芳去世6周年的时候浮出水面了。2009年12月30号，《明镜周报》抛出了一颗重磅炸弹：曾经红极一时的日本歌星近藤真彦来到了香港。他来香港不是演出，也不是来玩的。而是另有目的。在记者追问之下，近藤真彦首次承认和梅艳芳的恋情，他特意来到香港是为了祭拜梅艳芳。这么多年他一直牵挂梅艳芳，而且这已经是他连续2年秘密来港祭奠梅艳芳了。虽然他俩的这段感情有始无终，但情场失意的梅艳芳很快迎来了她事业上的辉煌。舞台上的梅艳芳光芒四射，舞台下无数歌迷顶礼膜拜。梅艳芳在香港演艺圈大姐大的位置是无人可动的。也许明星耀眼的光环让梅艳芳不能像普通女人那样拥有一份属于自己的幸福。可走下舞台的梅艳芳在她的感情世界里边始终是磕磕绊绊，伤心不断。
他对感情的期待和渴望让梅艳芳无所适从。突然来到的癌症仿佛让他明白了自己应该干些什么，于是他做出了一个让世人为之震惊的。2003年9月，梅艳芳在众多好友的陪伴下召开了一个新闻发布会，她宣布自己得了子宫颈癌。消息一传出来，世人震惊了。面对病魔，她并没有退缩，而是照样风风火火努力的工作，因为她还有一个心愿没有完成。2003年是梅艳芳进入演艺圈的第20个年头。为了纪念自己的演艺生涯，她早有计划，11月份在香港连续举办8场个人音乐会。可生活无情，梅艳芳被查出患癌症，人们不禁发出了疑问：一个癌症病人还能不能应付1连8场的演唱会呢？我是一个专业的艺人，专业的一个歌手，所以我今天很开心，就是说10月我将会做演唱会。在公开承认身患癌症2个月之后，梅艳芳开始了她1连8场的梅艳芳经典金曲演唱会。2003年11月6号晚上，香港红磡体育馆座无虚席。眨了眼，今晚已经是第8场的演出，亦都是最后的一晚。这8场入面，其实我想证明了一样嘢，出面在我未做这个演唱会之前，好多风风雨雨，话梅艳芳有咩嘢有咩嘢有咩嘢，究竟做唔做到呢个演唱会？我今日证明咗俾自己睇，只要有信心嘅话，冇难事。我做得到，大家一样做得到，只要有信心。演唱会的气氛非常热烈，掌声一片。歌迷们的热情也给梅艳芳极大的鼓舞，全场的歌迷挥舞着荧光棒，向他们的百变歌后，向他们的阿梅致敬。事实上，背后却有很多的不为人知的秘辛和心酸。他的好友在他身后才对外界披露说，其实当时的梅艳芳是带着尿片上场的。带尿片的目的是因为当时梅艳芳的身体会不受控制的流血，这是一个非常听上去很骇人的一个现状。那时候健已经知道他时日无多了，他站不住了，唱歌腿是抖，你看他身体在摆，他已经非常瘦了。在演唱会期间，梅艳芳每天的睡眠时间不到5个小时，这个时候他已经是经不起任何劳累了，因此外界盛传他拒绝治疗。为什么他不听医生和朋友们的劝告，强忍的病痛执意演唱呢？就算是身体状况再恶劣，也要完成死在舞台上的心愿吗？2003年非典疫情爆发，整个香港陷入一种悲观无望的状态。身为香港演艺人协会会长的梅艳芳深感自己责无旁贷，他抱病坚持举办演唱会，就是给香港人传递一个信息：在人生最艰难的时候，要不言放弃。这是他临终前留给香港最后的礼物。一向豪爽硬朗的梅艳芳，即使在生命的最后一刻，也没有让他的歌迷失望。他是在用生命最后的气息倾心演唱。但我们都希望大家将个以往那种斗志斗心，无论香港是有几困难的环境之下，我都以他这个斗心再继续。他对整个香港这个城市的一个义字，他对歌迷的一个义字，所以在他最后病入膏肓，身体都已经很难负荷一般的工作的情况下，他还决定开了告别的演唱会。他穿上了最美的婚纱，把自己嫁给舞台，嫁给他的歌迷们。我是一个歌手，亦都是一个演员。
之前的一个除夕夜，突发的枪声震惊全国。二王是谁？为何如此凶残，犯下杀人大案？有人甚至说，这两个凶犯是百发百中的神枪手，他们手上有上千条命案。两名持枪的青年为何疯狂杀戮，背负累累血债？不由分说，对着他的头部狂刺。詹小健应声倒地。二王的逃亡之路成谜，新中国第一通缉令引来线索不断。这个发现让江西省广昌县城关镇派出所所长惊出了一声冷汗，他立刻把这个爆炸性的消息上报了。一个小时之后，让江西广昌老百姓终生难忘的一幕发生了。警方如何寻踪追迹，布下天罗地网，穿越经典，为您揭秘悍匪二王覆灭。